今天光天化日之下吃个羊头，欧了，哥。这天气是风和日丽，不是光天化日，那不挺好吗？先洗羊头，弟弟水倒。好嘞。哦、这羊头要洗干净了，哥，我帮你洗。那不用不用，弟弟你去放锅倒水点火吧。好嘞。嗯，我帮你哥，那不挺好吗？羊的牙齿还有这个舌头必须洗干净啊。嗯。 羊头下锅先焯水呀，弟弟快倒点水，好嘞，放点葱砖再放点草原四十二度，先进屋喝茶，弟弟，好了，羊头焯好水了，锅热了放油，冰糖放，留三个。炒出糖色。 放姜葱蒜，放点大酱，火了火了，火了出酱香味放点香辛料、树叶、八角，这个那个放，火了火了。再放点干辣椒，火了火了，炒出呛鼻子的香味快倒水，好嘞，放羊头。 最后一个，哎，生抽老抽一起抽，给它点颜色。哎，好嘞，黄豆粒这么大的大粒盐放一把。这个得煮两个多小时，啊。地地盖上锅的盖。好期待呀，哥，那不挺好吗？哥，你的快递到了，这么快到了？嗯，应该是前几天在我左下角领的苹果十四 pro max。 现在到啦、啊！是啊，人家承诺包邮到家的，我在内蒙古都收到了。你没去领吗？没抢到呀。没事左下角说又加了五千台库存，证据大家都有，都是苹果十四 Pro Max 和国货华为手机，颜色配置任选，升升级就能领，数量有限，这次你可得动作快点教教我怎么能抢到呗？在我左下角进去再点击下载，上线首充一元解锁六百四十八元神装大礼，两千四百级手机直接到手。我这次一定抢到。你慢慢抢吧，我去看羊头。嗯，我们的羊头熟了。 呃、这可煮好了，快出锅吧！这煮的骨头都快脱骨头了。嗯，最后一个快上桌。好，我这个羊头撒上这个蘸料，味道肯定没治了。 味道可是大木水啊，那不挺好吗？快速立得。好。嗯，味道嘎嘎香。我自己来一个。嗯，这味道可真美极了。嗯。 哇，这猪蹄可软烂脱骨啊！嗯，哥，这猪蹄可软烂脱骨呀、啊！嗯，这羊舌头可是个美味啊，蘸、嗯、上这个辣椒酱，蘸上这个韭菜花。 肉多吃点，嗯嗯，现在夏天了，在外面吃多好，嗯、是这是不是？是是